mocne zamglenie.歡迎嚟到香港國際機場。當你打開頭頂上方嘅行李櫃時，請小心裏邊物品跌落。請你繼續留喺座位上坐好，並保持安全帶扣上，直至航機完全定性為止。多謝選乘橫一間南航公司班機，希望下次旅途再會。